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车轮。哎呀，没系安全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车轮。咱们今天试的这个车也是一个异响的问题啊，这是个吉利的几何，然后车主反映是起步和踩刹车咯吱一下，咯吱一下。现在咱们先录试一下，听一下这个声音。只有起步和踩刹车的时候有，而且还得重一点，就是说你起步重一点，踩刹车也得重一点，它才能咯吱一下，咯吱一下。然后去四 S 店，四 S 店说的是减震问题啊，减震的话，四 S 店给他打的油弄的 WD-40，也就是润滑了一下，但是都不好使啊。但是我觉得啊，刚才因为跟车主试了一圈，现在咱们再试一下。我觉得像这种只有给油或者是急踩刹车的时候才会出来的异响，如果是燃油车，只有说是变速箱那块或者发动机它给油或者踩刹车，这个轴带动发动机或者是带动变速箱倾斜的时候出来的异响。因为你只有给油门或者是踩刹车制动快停的时候出来的异响，只有发动机或者是变速箱带动的时候，路上带动的时候倾斜的时候导致的异响。你要说减震的话，给油或者踩刹车出现异响的可能性比较小，因为减震你像那种情况，大多数情况下踩刹就是过减速带才会出来异响，踩刹车或者给油跟减震关系不大。咱们先试一下，听见了吗？听到了。现在再起步它就会很明显。听着是，你听着左边还是右边？右边。你听着右边，我听着左边。两边都行。不是，有时候这个机舱里边这个异响啊，你去听的时候，你坐右边听着右边，坐左边听着左边，有时候就这么听着这么奇怪。但是你去检查的话，有可能是中间，也有可能左边，也有可能右边，所以说就像左边。现在起步它就很明显，你听啊，嘎嘎嘎。我现在慢点急踩，再起步肯定会有，是不是？有。好，你摸出来它频率了没有？你来开，我来试。趴上就是。趴上去听一下。机盖开关没有啊！我操！啊？机盖开关没有？我想想这车。我操，不在这儿吗？我想想，吉利几何，吉利前机盖。看你不设置这儿，你设置哪儿去呢？我想起来了，之前开过。副驾驶杂物箱，右上角。我操，在里边真他妈狗！哎，太狗了！我操，这个都一个开关还长。现在这么看的话，这个发动机这一个机脚，然后这一个机脚，肯定这是两个前面拖的，后边一个大机脚，3个机脚。咱就趴着，你一起步，然后一踩停以后，慢慢起步，那时候最明显。我来听一下。好，来，听见了，再多试2遍。
来。我听着不像发动机机脚呢。现在目前听着这个响声呢，特别像平衡杠的输拉杆，但是总感觉输拉杆这么响不对劲呢。但是只能一步一步去排除了。我刚才趴上面听着，听不出来，也摸不出来感觉。听的话，但是肯定跟它那电机的几个胶套没关系，就是3个固定机脚没关系。那声音不是从那发出来的，听着特别像是右前轮的平衡杠输拉杆。咱们现在不能直接换，平衡杠输拉杆呢好解决，可以去除掉暂时行驶。先把平衡杠输拉杆摘掉，试一下。现在去听的话，很明显就是右前下支臂这个大臂一起步一刹车那里传来的。但是这个声音呢，的确是摩擦片，就是不是什么摩擦片了，就是胶套摩擦出来的声音哦。进那铝的大臂，哎，可以看到，就是我刚才打了油啊，效果不是特别明显。现在没办法，咱换个下支臂试一下。哎呀，几何。哎，走，慢一点。再来一圈，听见了没？哎，重点在右前轮上，没错。就这样打圈，打完一圈停到我这儿来，我来听一下。现在我觉得这玩意儿应该是这个分泵，不是分泵坏了啊，分泵摩擦的异响。走，这回不明显，再来一圈。哎呀，给我弄得心憔悴啊！走，好，回去拆刹车片吧，要不？这个刹车片下来。嗯。现在咱们已经把这个刹车片拆开了，目前只能怀疑是卡撑刹车片这个铁丝呢摩擦分泵导致的。但是你要是说它吧，那种感觉也不像。它频率就是起步你比较快了是那种咯吱一声，然后刹车比较急了是咯吱一声。你除非慢起步的话是咯巴咯巴那种响声。现在看的话是这个铁丝磨这个分泵，你看上面磨的这个痕迹4个角。现在咱把这个铁丝那个角那儿给它掰一掰，把刹车片这个铁片呢给它去掉，掰一掰之后让它别挨着分泵，也别挨着刹车盘，就是两边都不较劲，让它腾空的状态，哪都不挨着，然后再去试一下。刹车分泵弄完依旧没有解决，现在还在研究。
再停一下，走一点，走一点，打一圈，哎，咯噔，你说能不能是轴承啊？轴承啊！别动啊！走。走。打一圈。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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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打一圈。走一下。好。再走。打一圈。走一下。走。好。我感觉就是轴承啊。哎，现在咱们试着听的就是轴承，但是呢不能换了，因为咱们刚把下支臂换了，不行，再又倒回原车的下支臂了。现在能想到的就是把左右轴承给它倒一下，能利用的就直接倒拆。那边轮胎拆掉了没有？没有。啊？别拆了，别拆了，别拆了。好。哎，找到问题了，这是个什么鬼？这圈儿断了呢，这是个什么圈儿？它垫在球笼这儿起个什么作用？让我看看，找了2天的问题。这一拔出来半轴，这个圈儿。哦，这个圈在这边磨的像的。搁这断了。这个声音特别像这个声音，咯叭叭，是不是？嗯。这圈儿它搁这儿起个什么作用啊？它应该是跟这个一样，这俩爪都是平的，然后套在这儿，压在这儿的，有啥用啊？去掉看看，难受，难受，难受，装好。现在咱们把这个已经装好了，螺丝压到最紧，导致它那个铁片断开的什么原因呢？也是螺丝不够紧才能导致那种情况。
现在咱们已经把那轴装好了，把那相当于又加固加紧了。出现它那种铁片断，什么原因？极大的可能性就是说螺丝不够紧，错的了，急刹车，然后导致错的了，错断了，只有这种可能性。如果说压紧了没间隙，它不可能说铁片断，然后膨胀成那样。现在咱们出来试车，待会儿车少的路段给它搞个急刹再起步，只有急刹起步它才会响啊，或者是你速度上到80，然后慢刹也会响。你觉得还会不会有？没了。这回可算是看到，就是说有问题的故障性的东西，直接拿捏到了。所以说，这回试车在路上还是心情没有那么。没了啊！没了。OK， 回电。哎，你说现在这个费用咱们怎么去收？上一回也就是前2天，当时听这个响，从半轴呢直接传给下支臂。你像，它紧挨着轴头，对吧？法兰传递给仰角，仰角传递给下支臂。靠，我听着就是下支臂。下支臂那个横拉胶套呢，听着我就感觉像是横拉胶套踩刹车的时候那个往后，然后一起步往前慢慢一推，咯吱吱吱那样响的。哎，谁能寻思到轴承那块儿？因为轴承它不会出来这种声音。你说这个费用怎么收？当时直接性的判断，下支臂就搞下支臂，好吗？原厂的刹支臂，只有原厂的这车还给人报的600，咱们拿货300啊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对于这个情况，咱们也只能是把利润稍微大一点，因为费劲嘛。所以说报了600，翻了1倍的价格啊，咱实话实说。但是呢，没想到它不是下支臂的问题啊。当时换完之后出门，咔一脚不是，掉头回来，直接就跟车主说了，不是下支臂。但是我这个不可能收你费，我继续给你找啊。这相当于又找了3个小时，解决了，相当于加起来1天功夫用了得有1天的功夫，哎，用了1天的工时去把这个异响解决掉了。你说现在这个费用怎么收？当然现在我已经把那下支臂换回去了，换回人家原车的了，然后咱们换的也是原厂的，但是不是就不能收那费用。你说这个费用现在怎么算？回去跟车主说吧。好了，右边那个轴，就这个中间那个轴，中间的轴，然后有个压的铁片儿，这里面是吧？对，这里边压了一个铁片儿，这铁片儿变形了，然后断了，看到没？本来它是个圆的，然后卡在那个轴里边，然后断了之后应该是摩擦那个轴承，导致急刹。直接换了一个是吧？不是换了一个，直接给它摘掉不要了，没用这个东西。也不能说没用，原厂电这个它应该是起什么作用说不好，但是有没有它都无所谓的，直接把轴卡紧就行了。就是因为它断了导致摩擦的响。就这里面的，就这样。不是这个是骗人，那无所谓，主要是这个断了，臊的搁那。你想咱们试的话，咯吱咯吱那种声音很像那个胶套，对不对？谁能想到是它呢？听着像胶套啥的啥都在响，谁道是铁片？听铁片响也不是那声啊。这样。多少钱？这个不是当时跟你说的600吗？然后你交了300定金，这个我来承担，然后300相当于把你这解决完了就300块钱，
你也不用再给我付了，我也不用再给你退了。啊，可以，你看行不行？可以。对，有问题再过来就行了。麻烦了啊。没事儿，费了整整1天功夫，相当于。上回弄了大半天儿。好的，妈啊。好，慢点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车轮。咱们今天啊继续去拖车，有个客户咱们已经联系好了，他单身的有点远，在长安县啊，一来一回就得2小时路程。这回呢，咱们不带媳妇儿去了啊，因为这次带一个徒弟去就行了。如果要想车拖得好，我觉得最大的一个因素必须得一个人在那指挥，知道吧？这次呢，咱们由徒弟去拖，我来指挥，必须有一个掌握全局、能看到全貌的，一点一点去指挥，才能稳当的把这个车拖出去。所以说呢，这次我来亲自指挥，咱们现在就去，先看一下车主的视角。咱们现在看车主发的视频呢，他所在的位置是已经卸到麦地里边了。这2天呢，也不知道咋回事，西安一直在不停的下雨，所以说容易导致打滑，呲到一边去。但是呢，往前看他那个方向，不知道他要往哪儿去开，前面看着也没路啊，咱也不寻思他怎么开进去的，要干什么去。咱现在呢过去，我打电话问他，两边麦地呢有个深的地方有半腰深，咱们怕的就是一下呲到麦地里去，那样不仅祸害麦子，而且咱也掉里头了。一旦呲到麦地里头，谁也别想出来了，只能往外掉了。所以说，去看这个路到底能不能捡肉吧。咱们现在过去一趟，这个是咱们问的车主要拖到那里去。400米后右转，前方虽途经250米小路，但短5公里，小得北米另辟蹊径。注意，200米后右转。150米后右转。即将右转，随后在道路尽头左转。右转，随后在道路尽头左转。即将在道路尽头左转，随后200米右转。左转，随后200米右转。200米后在道路尽头右转。我操，这没人能晃了。咱家那边割了吗？哼。即将在道路尽头右转，随后200米左转。右转，随后200米左转。哦，那边那个车，咱要不要倒着进去？倒进去。你倒吧，我走着进去看看。
交给你了啊。嗯，现在咱们已经看见那车了，今天还是 A8，拖。这回没带媳妇儿出来，可不敢翻车了。这回你来开，我指挥啊。好。一个别克英朗，可以到。这个路面还有砖头，有石子儿，这就可以。唉。底下是硬面，连这底下都是硬面，可不敢再下雨了。再下雨，这麦子整的发芽了，给瞅了，颗粒无收，这玩意儿，咱也不知道这大哥开这里边干嘛去了。前面也没啥路啊，我看。此时这个路啊，走到这儿，咱们已经非常心有成竹啊，必须手拿把掐，一下给它拉出来，绝对的没毛病。行，好。滑进去了哈。啊，本来我想你想从这儿走这路啊？没有，前面其实路很好，前面不是那河边了吗？河边了，那路美得很。前面就那树那儿是硬面路。就这就是路。你想从这儿上去？对，本来我操，你这车就是你，就算你过来你也上不去，我觉得。那是不下雨的时候啊。那把后备箱有个拖钩呢，得拿出来。把这个就是在这备胎底下呢，放后座吧先。看装备，你要钓鱼去啊？对呀。什么路况也不能挡住钓鱼的脚步啊！到，再到点，好。我还是越野车底盘高，好那个啥行。我这个抓力可以，得要抓力强的，4驱还得。我来挂钩，你甭管了。我给你往前拖到中间那儿，估计你就能自己倒出去了。
你上车，大哥，听我指挥。嚯，这泥！手动自动，自动你先上去。我靠，出去到时候洗脚垫吧。打着车，挂 N 档。你这是倒档，挂 N 档。好，挂 N 档，脚刹松开，松开了。你现在完全就是不用动，我让你打方向再打方向啊。来，你挂 S 档，走，慢慢走啊，先慢慢走，慢慢走，慢慢走，先让绳舒展开。慢点，慢点，走，走，往左打点，大哥，慢点儿，走，慢点儿，走，走，好，往右打，往右打，往右打，打死，对，走，慢点走，走。走，哦，打正，对，走，哦，你踩住刹车，大哥，往后倒点儿，哦。然后你挂 P 档，大哥，你把手刹拉上，挂 P 档，把手刹拉上，你下来，我给你开。有很多人说拖车的时候不要站在绳后边啊，其实我们这种拖车呢，像我买的这个绳，它是个10吨的绳，就拖这种小轿车了什么的，完全没问题，不可能产生断这种情况啊。你如果说真正是特别大的车，特别重，绳子绷的那种感觉，所以说那咱得注意。咱就倒出去吧，别往那儿上了。OK， 绕路钓鱼去吧。从这边能绕过去吗？掉头走大路吧，操心的很这路。好嘞，走了啊，好，走了，大哥，150米后在道路尽头左转。您已偏航。150米后掉头。150米后掉头。走，回家。这也太轻松了吧！救援这东西，这就属于轻微捡漏，知道吧？上回翻车那情况就是捡漏没成功，还反倒，没法说，这就是说。刚才滑都没滑吧？没滑，一点没滑。他那属于两驱，他抓不了地，所以他出不来。他卸也没卸多狠，就右前轮斜了一点往地里边。所以说，刚才一拉到他搁那儿，呲着就出来了。